余生的帮帮。传送，不带一刀。哎，他开局是往后走。往后走的话，这里往后走有个问题，就是往后走呢只有一个人，这个人虽然近，但是这个人如果不好抓你就很难受。这边看了一下好像看见了，但是余生这把呢，因为他带的是一个传送啊，所以说问题不大。我这边就是来耗你后壁的，耗一耗。他可能连炸弹都不想交，就是耗你道具，对吧？能打得中吗？打，打不中就算了，多留一些炸弹准备待会传送抓下一个人的。幽冥交了两个后壁了，传送还有一秒钟，看传谁啊。这边我们可以看到先知是已经直接就拉开不修了，看到没有，知道这边是要传的，但怎么余生好像看见你这护臂交的多，四个护臂全部交完。求忍那边也是有所准备啊，我们可以看到就那个小果冻的前锋下了块板子，先知拉开不修了。这里过来瞄一眼，大致所有人的位置应该都已经看到了，因为他带的是淬火，而且一个存在感没有嘛，他全部是耗道具的。但真的要抓这个佣兵，打一刀，祭司拉好大洞，船过去，先把大洞打掉。先知想要开车，那不能放他走啊。刀打，那先知上车了，这边炸弹来封车，再封。还要封，能不能炸下来？炸下来了！哎呀，死角，完了！先知，鸟都没给出来。这里佣兵所有的护臂也全被交完，倒嘛，倒在了一台遗产机旁边，车还被开走了。这个局对于余生来说，应该是占着平局，准备打一个多抓的局了。前锋靠过来救，直接撞救，不给机会。先知有鸟，但这个鸟。能帮他上车吗？我们看一下这一波，如果说搏命结束，看他能不能拖过这个时间啊。想要上车，想要上车，顶鸟。那我在这边，哎，卡着你。一刀倒地，哇，没办法，没办法，因为这个点作为一个先知，想要溜，想要走，只能是，就是那个。选择开车，而且他有鸟，如果说拖过搏命了，然后鸟顶鸟开车是有机会的，但是余生这边提前封了他的位置，一点机会不给。一颗遥控炸弹还开了技能，那现在变成了又大又长啊，这炸弹炸起来跟之前不一样了，之前对吧还不够长，现在这防守的一个范围恐怖啊，谁来救都得没。传送好了，直接传，可以去抓佣兵。对，抓个佣兵，这个佣兵是个白板，这个佣兵是个白板，打一刀直接没。佣兵想把电机强行点开，差一丝，差一丝，这电机差一丝。嗯，现在前锋这个血线很危险，救不了。祭司想要来救，这个位置太远也救不了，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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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！这把应该是一个三杀起步局了。他而且带的是三点狙击狂，哪怕佣兵是个铁屁股也招不住啊。看看这边前锋好像还有想法，还有想法，别有想法了。不过这局没有想法也得有想法，因为电机差的太多了，电机差的真的太多了。一颗遥控想要把这前锋给炸了，没炸到，但是这个炸弹的一个布控范围太远，你一个前锋是一颗炸弹加一刀倒地的，你如果是个满血，我觉得吃个炸弹然后挨一刀还有机会能把人救下来，但现在这个局面是颗炸弹一刀没，就比较难了，卡着。那这里防守呀，那边修完，这台电机算修完，还差一台电机，祭司还要修一台电机才能够把电机点亮。
开局抓佣兵。这个淬火带传送开局抓佣兵的一个思路是非常值得借鉴的。那这边传送过来，找祭司，跟上祭司这边要开车，提前封，哎，炸弹，炸，跟上，还行，过河。没什么操作空间啊，这感觉在祭司啊，这你怎么溜啊？遥控炸弹一颗带走，好顺畅啊！刚才那一波板子前面那波炸弹被祭司躲了，已经非常不错了。这祭司，要不然刚刚那波没躲掉，已经没了。追着你，一波反穿，漂亮！这一波反穿有点东西啊。看电机，前方电机60%，知道电机在动，追前锋去，要追一个四杀，一颗炸弹先锋电机，往前走，不好搞不好搞，这祭司过来补电机的时候，邦邦的传送已经好了，你知道吧？这边就是邦邦还有20多秒传送，我这边抓前锋就抓。抓不到就算了，你祭司敢不敢过来补吗？你敢过来补，你1/4血，我一颗炸弹可以把你击倒的。只要管着这个电机就可以了，一刀没。那这挂上了。那边还有颗遥控炸弹放着，这祭司连电机都不敢碰。这个遥控炸弹一直管这台电机，生怕对吧？什么时候过来崩一下？地窖口知道在哪里吗？因为邦邦是没有往这个方向走过的，他可能还没有排过地窖。看一眼，哎，能看见吗？看见了，地窖口这边有耳鸣。往后找一找，耳鸣消了，那知道人在另外一个方向，走过去，耳鸣出来，知道了。来来来，各位同学啊，现在所有的观众，你们觉得这把祭司能不能跑地窖？好吧，弹幕扣起来，觉得能跑的扣一，不能跑的扣二。然后我觉得他能跑，我觉得他能跑，我觉得这个走位还是有机会的。炸点了，哎，炸点了，加油，多续一点洞，不要急，就跟邦邦打耐心，对，躲过一颗遥控炸弹就有机会，好吧，只要躲过一颗遥控炸弹，这颗遥控炸弹，哎呦，我尼玛，这你炸弹也太准了一点吧，看来我不太适合去押宝啊，不太适合押宝，这把邦邦确实打的一点机会不给。